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2年12月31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20篇，龙记上卷第3章第50到14节，约翰福音第8章12节到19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世界的光。有人咧讲算笑，到底是前途无光，还是前途无亮？中文读起来声真同，但是意思完全拢无同款。伫过去的3年，全球拢大陷伫即个武汉肺炎的阴影的下面，渐渐也对伫即个病毒的毒性减弱，全世界也开始慢慢地开放。有人形容即种的开放好亲像伫清早时所看到的日出的迄个光，看到迄个希望啊！对全球的健康、经济活动，特别是咱讲外交还是观光的活动来讲，拢是看见愿望。也对12月开始咱的开放了后，日本也开放。最近对伫台湾旅游界来讲，日本、韩国这两条线观光特别是真抢啦吼。当然，除了这个近以外呢，另外一个较重要的原因，咱咧讲叫做报复性的旅游行动，因为看见着光啊。伫圣经列王记上卷，咱看见上帝问所罗门：你到底要爱啥？所罗门伊的回答是安尼：我一向对你的仆人，我的老爸，你一向对我的老爸大必是落你的挚爱，因为伊对你忠心诚实，有纯真的心。你不断互伊真大不便的疼，赐伊一个囝，今仔日坐伫伊的王位。上主啊，我的上帝啊！虽然我年轻，毋知影要安怎伫你国家，你犹原互我继承我老爸来做王。我伫你所竞选做家己子民的人中间来做王，因坐甲真恶的计算，所以我恳求你，赏赐我一粒熬捌是非、辨别是非，通好治理的人民。若无，我要怎样来统治你遮尔济的人民呢？有人讲，所罗门的要求是违反常理的啦吼，因为呢，一般的人拄到这种的机会就爱报复性的安尼狮子大开伊的喙安尼，敢毋是？但是所罗门所看到的却是不同款。伊回答上帝讲：所以求你赏赐我一粒熬辨别的心，会通辨别这是非，通好治理你的人民。若无，我怎样会通统治你遮尔济的人民呢？因为虽然伊领受到大卫王的遗产，但是同时伊嘛承受了极大的压力。伊并毋知要怎样来面对遮尔济的人民，伊无都知影要安怎去统治来治理。对伊来讲，会通有上帝的智慧，会通倚靠上帝，就是伊面对黑暗的光。也因为安尼，所以伊要求的无济。
就伫信仰的角度来看，所罗门所要求的已经是全部啊，因为伊已经有上帝，得搁求什么呢？上帝回应所罗门的请求，伊讲：因为你无有为着家己求长岁寿、求财富，或者求消灭对敌，就求明白的智慧，当好公正的治理人民，我愿意照你所求的，互你。我要互你，享受互你一个聪明明辨的心，是前人所无有的，后壁的人也袂搁再有。你所无求的，我嘛要享受互你。你一生要享受着荣华富贵，比任何的君王搁较济。你若顺趁我，遵行我的法律甲命令，亲像你老爸大笔共款，我着享受你长岁寿。所以咱讲，这个所罗门伊要求的，其实虽然只有一项，但是伊已经得到全部啊。所有差不多所有的动物、食物，拢有迄种星光的性。树仔会因为日头的照射的关系，着生歪去。蠓虫也会培养这个电火。人呢，人较奇怪，有真侪人就爱秘伫迄个黑暗的中间。耶稣基督是世界光，伊讲我是世界光，跟对我的就会当得到生命的光，我断袂话伫黑暗内底行。所以伫上帝的眼光内底，一个正常的人应该是爱星光的，伊袂会选择伫迄个黑暗的内底。既然主耶稣诚做世界的光，咱基督徒佫较需要来诚做光明之子。毋通秘伫个黑暗的，毋通行伫个黑暗的，也毋通行出黑暗的生命行为。心内黑暗的法利赛人，伊无法度接受耶稣基督，就安尼来反驳耶稣。耶稣就进一步来说明讲，就算是我为着家己做见证，我的证言嘛是真实的，因为我知影我对倒落来，要去倒位。你却毋知影我对倒位来，要去倒位。恁用人的标准来判断人，我却无要判断任何人。就算我判断人，我的判断也是正确的。因为我毋是家己判断，迄位找紧我来的病，甲我做伙来判断。恁的法律册顶悬记载，有两个人见证三复合，因的见证就算有效。我为着家己做见证，迄位找我来的老爸也为我做见证。耶稣基督的见证有上帝亲自正做伊的见证，伫迄个光明内底，亲像所罗门共款。伊要求上帝智慧的光照，因为伊上帝亲自要正做伊的见证，甲伊做伙判断，亲自正做伊的保护者。所以基督徒嘛是爱安尼，爱有对的选择。伫今仔日教会暗时教会青年要举行 My Best Friend，My Best Friend， 就是想要甲大家分享一个对的选择。伫人生的黑暗的中间，咱要安怎选择一个好的朋友，一个有光照的朋友？
所以咱需要来追求甲所罗门同款有智慧，这个正确的选择。诗篇20篇，愿上主伫患难的日应答你，愿雅各的上帝甲你放伫悬的所在保护你，愿伊对圣所帮助你，对錫安扶持你，愿伊会记得你一切的所做，接纳你的小化者，愿伊照你的心所爱赏赐予你，成全你一切的计划。我要因为你一直唱唱歌，阮要奉上帝的名庆祝你的胜利。愿上主成全你一切的祈求。但我知上主会救伊选立的王，为伫伊神的天应答王，用伊正手的溃烂，予伊大胜利。有人换靠车，有人换靠马，毋过阮只有要夸口上主，阮的上帝的名。因为太师倒落去，阮的太阳徛在在。上主啊，求你予阮的王胜利。阮求的是求你应答。感谢上帝赐予阮耶稣基督的救恩。伫过去几年疫情的阴影的下面，你犹原保守阮。阮面对新的一年，阮需要耶稣基督光照伫阮头前的路，带阮来行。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